六七月份的青海，气候凉爽宜人，这是捕鱼的季节。青海湖周围无际的湿地中，在阳光与肥泥的双重作用下，水草变得繁茂起来，为刚刚出生的水鸟提供完美的遮蔽。凤头屁梯，一种善于在水上生活的游禽，它们喜欢用柔软的水草搭建自己的小巢。这种窝巢随着波浪漂浮在水面，与湿地融为一体，形成青海湖周边特有的景象。屁梯雏鸟就出生在这一望无际的水世界中。凤头屁梯夫妇与雏鸟过起了甜美的水上生活。凤头屁梯夫妇对于雏鸟的抚育尽心尽力，父母分工明确，母屁梯的背就像一条永不沉没的大船，任由雏鸟在其背上嬉戏。公屁梯则父爱满满，他不辞辛苦，一遍遍将捉到的小鱼喂给雏鸟们。同时也会犒劳一下自己的妻子。慈爱下也有严苛，为了让雏鸟得到更好的训练，母屁梯会将它们丢在水中。对于雏鸟的水性训练是养育它们最为关键的活动。公屁梯则在它们的所属水域保护着全家的安全。选择这里成为繁殖地的候鸟可不止凤头屁梯们，当前对于燕鸥们来说也是最繁忙的季节。这对燕鸥夫妇同样也肩负哺育幼鸟的重任。对于食物，燕鸥从不挑剔，水草丛生的地方，昆虫和小鱼都能为它们的成长提供足够的能量。除了练习游泳之外，小燕鸥们并不喜欢待在水中，它们用到处乱跑的方式满足着自己出生的好奇心。这可让燕鸥夫妇操碎了心，一边捕食，一边需要注意看护着顽皮的雏鸟们。不远处，斑头雁一家正在湖中享受着难得的静谧时刻。他们的孩子已经渐渐长大，体型与父母并无二致。斑头雁是一种早成性候鸟，出生不久便可以进行自主活动。在青海湖丰富的食物补给之下，每一只小斑头雁都能够从容自在地长大。繁育的季节里，哺育幼鸟的候鸟们在青海湖这个气候适宜、食物丰富的乐园里，用不同的方式忙碌着。青海湖善待着所有来到这里生儿育女的候鸟们。